坦然家國命，老淚只為子女傾，恨無靈藥堪療病，只有深深父女情。頭父方知朝上正，新帝臨朝債代清，卻嫌宰國粗權柄，足留鄉里報長情。想我攜帶超容返回揚州重投故主，誰知新帝臨朝，江大人與文天祥復夢，喜容也曾暗中頒下聖旨，欲捉拿假始祖，以治其喪屍辱國之罪。誰知此道兵權屯駐長安，等閒都不宜招爺啊！上國素之好此道好色，欲以超容為地散播荒中，用此道前來服以民兵，雞擒此賊。又誰知超容佢病倒，為正不是凶牛無利於難調，狼大如勇，恐無令。超容啊，你見點啊？超容，超容啊！哎呀，燈隨風滅，我不是超容，佢死了啊！超容，超容啊！哎呀，超容，超容啊！超容啊！我連個青春未把腰屠負，卻要老人悼念到頭經。父無子蝶引孤魂，執下個初踏泉台就迷路徑。惠娘啊！哎呀，快雨新晴，朝林冷月，何以又不見惠娘所在啦？哦，柳岸燈前遙見層樓疊疊，小犬吠春聲，耕人敲竹節。若見我低聲喚惠娘，一定笑我呢個昂秀才書空絕絕啦！咦？誰家血淚染成紅杜鵑，紙灰翻作白蝴蝶。惠娘不在時，我有經向誰說呢？惠娘，惠娘啊！惠娘，哈！又是聞聲不見人，亮翻作龍啊！你再度作龍真要命，蕩漾無定。我想你話君太薄情，為何故令郎擔驚？惠娘。昨夜三更路過曲塘，你忽然不見，後來重聚，你話有事失陪，這還罷了啦。今夕初更路過蕉林，你又忽然不見，真係嚇到我想上天無路，欲下地無，知為甚，其可再苦？哎呀，陪郎，你咎由自取，與妾
我又知。你偏不在我身旁，還算我咎由自取啊嘛！再打。哎呀，你未將山是我難分。係喎，所以路途驟失午夜令。在世，回郎，君是奇才，妾為情貴，以笨思磨，令不動心呢。昨日驟到風都，以至情哭動嚴君，無他一念同情，恰接超容陽壽已盡，許我回生，自私還魂啊！我不信不信，世間上豈有借屍還魂之理？分明係你有意託詞，無心理我就真。哎呀，次郎啊，你若不相信，還魂之後，超容即是為良嘅。待等相見之時，我笑三聲，哭三聲，細數離情，暗中犯驚。好，倘若相見之時能笑三聲，哭三聲，細數離情，暗中犯驚者，即是為良；若不能者，當非所愛，我便拂袖而行，以死明心噶啦。咁一言啊為定，一言為定。但是朝窗雲拍合，午夜梅開再細清。如風閃入小紅樓，自私重續鸳鸯命。為策還魂夜頭倩女聽，非關我負恩從啊慶。卡一文，未問你黑啊冬，是誰夜叩鈴？挑燈拜問你他，明和聲，入歸雷放腰節，當失的勁，誰個叩嘛？哦，是培宇叩門啊！我培宇，哎，稍大稍大。好。培生啊！執手凄涼，別為花謝燈滅人亡咯。莫不是超容佢借勢嘛？我早就知道超容借勢嘅咧。喂！嚇！狼在天涯，運離收割，你幾時知道
超容佢氣量啊嚇！我哎呀，你個薄坑郎，你個薄坑郎啊，想我女超容在生之時曾與你結樹為盟，對花此誓，你既知善女離魂也好應同聖日哭厄，何以絕無休戚之態啊！你老翁，係嘅，生死在天，反魂無術。我正欲並塔虛看，何其無上仙道添！到底嚴君佢幾時奪去超容命㗎？我更風動換雲星。哎呀，對啦！想我與他朝臨話別之時，正是他受國離魂之際，他來得不早不遲，他嘛死得合時合後啊！喂，秀才，不死得合時合後啊？此話怎解啊？唔係，咁佢為誰染下奄病呢？此為相思夢未成。咁何處之魂哭倩影？思我紅樓係疑兵。是否停留待領回生證？蓋棺認得待天明。哎呀，善女回生啊！我早就知道善女回生嘅啦。你又知，乜都知啊！我唔知。回生善女，邊有改稱慈父為老伯之理啊？嚇，超容啊！受國在餘興興，歷花間深處我驗取混合證啊！你殺問還精啊！我為愛自難由來成。
此帝也經，一路綿綿情越永，寄走朝浪頭夜半，為從姊妹不通情。我推襟玉袍如花英你笑子鏡湖江相遇，問何必撥那影了影，30日露宿風餐，100次爭浪任聲。喂，咪住！咩話30日露宿風餐，想超容？臥病招娼，掩蘭房都未規風月喎，點會有餐風露宿之理啊？哎呀，你何得我女超容佢瘋瘋癲癲，都係你溫秀才之歌啊！緣何復發瘋癲症啊？解鈴還須問繫鈴嘅，正恨佢冤冤熱熱未能除，你還同癲癲廢廢相同並嘅？點解？老翁，難怪你唔明白嘅，等我話俾你知啦。有一朵再細空梅，一段朝窗混合，欲借離邊愛，續柳邊情。野望高張，呢倩女低還，不是你掌上珠，卻是泉下英。他是你為良，邂逅於蘇堤觀柳，雲醉在鳳閣談經。當日相府裝風，你得意往外逍遙，我卻是被囚苦靜。若非厲鬼10分年，我早已雲離3尺劍，道行千里路，才得到陽城朝臨冷月批梅徑，紫蝶飄揚倩女靈，還雲早有回生證，借絲重續再生情。若不是桃姜李代一般貌相同，唉，則怕我重樓嬌花兩頭的難照應。係真嘅，真嘅。老爸，何因我回生又靠得過雙魚伴，卻累你白髮無意都燒過淚涕盈，新魂魄都又是舊陰陽，你何受神分無我定性？好乖女，假成將到，依世不必驚慌，國賊到了啊！江上漁翁張定網啊，燈後蛇交入寶陵啊！此間還有所人家。好待無常所奪，元神的命啊！你問賺幾怕？
持收工，卧虎離山下陽城。采花會中半閒堂，折柳搭殘花園，迎熱到千水。古道是誰？原來是盧勇啊，盧勇！因何見了本相不跪不懺，還仲張目執家，意欲何為？老賊嘅，我張口欲吞你個脂粉賊，執家欲鎖你個老匹夫啊！老頭兒啊！你昔日教女裝瘋，還可掩人耳目。今日你親自裝瘋，反是欲蓋彌彰啊！老夫今日到來，非是撥草尋蛇，乃是親來下聘啊！老賊，常言道，瘋可以裝，粉不能詐。昔日倩女裝瘋，威逼權臣，今日老人悲憤，欲擒國賊啊！所謂中間善惡，總有個賞罰分明嘅。老頭兒裝得好，裝得妙啊！老勇，從來亂草難遇疾風，老樹難當虎穴。你又何故故弄玄虛，拒我立聽之情呢？奸上有道是，強權終有縱貪之人，正義豈無伸張之時？我不是借裝瘋嚟弄玄虛，那是替天子執法施刑嘅。過有過法，橫有橫規。既知過有過法，橫有橫規，國規不能以下犯上，王法豈容你王中作奸？老夫位極人臣，身為宰相，你憑何職何權，意欲所拿國路啊？老賊想當初，謀30名登虎榜，白髮駐守襄陽，拜為都尉之職，只因豺狼當道，悲國時才有棄職為民。佢有嚟，既然草野之民，因何藐視三台？這般胡啊你呀！老賊，所謂草野之民，不是衣冠禽獸、亂臣賊子，人人得意。豬啊豬啊！呢一隻南山虎，何懼笑啊蒼鷹啊！我喪屍刀上啊有新權呢兵，雙雙啊紅啊兵，有80英嘅，50個亂香龍和胭脂精，蛇身和中烈烈啊枝枝節節，扣步啊聽嘅，車把龍團錯藝啊明啊！哎呀我。紅啊炮啊望啊，號啊唱啊平嘅，雨啊雨啊浪啊大，發國啊嶺，山呢上啊無風，雨啊漸啊停啊，苦紅腰，楊密嘅嶺嘅，揭啊破啊盤間，賣啊國啊名。孝啊依碑啊華容啊到啊孝啊風花嘅聲，什麼麼人人怨啊怨，
硬要你個蘇氣劍，走翻城咧，誰敢抗嘅為新咧帝命咧？嚟喎！睇下咧，咬頭啊！所謂劍鋒在近，黃法院這一張廢紙能抵得幾啊拳啊！哎，先老超容反帝都，回頭再取呢個老同命啊！什麼聲響啊？所謂劍鋒在近，王法在遠，全都是欺人之語啊！計我話，王法在近，劍鋒在遠，才是千真萬確啊！有請江大人。打我！江大人，適才先來密令，如今又來聖旨，莫非其中有詐？冇談，適才所頒乃是假令，以正你猶豫欺君。今時江下才是真旨，以討你個罪臣嘅罪狀啊！下次到還不帶罪接旨？還誰還？還誰？聖旨上，假此徒官居右上，不理朝綱，不救襄陽，容機設旦夕方人，統敵國全心叛亂，着即撤去右上之職，貶為庶民，連同奸黨一併移交刑部。然後發配高州，聖旨獨白3個。萬萬歲！人嚟咗。高州已定充軍罪，臨安都未把舊仇清啊！在國身無子受天，要你個匹夫頸上留印啊！正哎呀！嗱，監黨，在西紅梅樓街話，中間是我兩分明。